医师好辣。好，马上欢迎我们今天4位的帅哥美女好辣医师团。我们3位美女8点档的巨星。这个大家都知道，我们台湾人啊非常喜欢用成药，稍微这里不舒服，那里痛一下就到药房，方圆50公尺大概就会有便利商店差不多一样啊。大家觉得有点病痛呢，就该吃，就把它压下来，这样觉得才会安心。到底这些问题吃了会带来什么后遗症呢？我们请医师呢，今天一一的来帮大家做解答，好的，好，来了解一下常备的感冒药，你吃对了吗？就像有镇痛解热的，是很常见，一定有的，还有流鼻水、过敏。我最常吃的就是这个换季的时候，过敏嘛，对啊，对不对？这真的一定要吃下去。还有止咳化痰，这个好像有症状才会有了，对，但是一定都会备着的。还有就是鼻塞跟过敏有时候也有关系，过敏最多，对不对？我今天要帮忙好好问一下，因为我们家几个啊都有被我老婆带来的过敏遗传，所以我也要咨询一下。好的，那个手板上面列出来这一些成分啊，所以我们一般民众去那个西药房买药的时候，我们通常说我们要买个综合感冒药。其实综合感冒药就是它为什么叫综合呢？就把这些成分嘛，全部医生把它解决了。就你一颗里面全部都含有这一些的成分。那其实比较常见的成分呢，就像手板上面写，它有乙酰氨酚哦，就是其实就普拿疼的成分。那伊布洛芬呢？伊布洛芬其实就是一个止痛药的成分。止痛药。对，那还有抗组织胺呢，我们可以用来治疗过敏啊、过塞啊，抗组织胺最常见的。再是右旋美索芬啊，那这一类其实它是一个很好的止咳药。那另外还有一个就是比较注意是可待因哦，那可待因其实它有一些国家是被列为是禁止在感冒药里面加入。这样，那其实在台湾的话是还好，就是我们还有卫生署有规定一个法定的剂量，在那个剂量之下的话其实是 OK 的，它是一个很好的那个止咳药。再来就是麻黄素。麻黄素其实安非他命的成分之一，但是安非他命啊，治鼻塞。那当然就是我们用在那个药物使用的话，其实那个剂量是很低啦，所以各位其实不用太担心啦。那它是对于鼻塞的效果其实非常的好。那其实就是一颗综合感冒药就把你这些症状就一网打尽了。但是其实它一颗药其实你们剂量就是固定，我不能去挑我要哪个成分，这个成分我不要，你不能挑。那如果你只是轻微的上呼吸道感染的话，你要去买这些药来话，我是觉得是 OK， 无伤大雅，也可以节省医疗资源。大家都很忙，又不敢去医院。又怕疫情，所以我认为这样子其实是 OK 的啦。当你如果身体有一些慢性病的老人家，有糖尿病啊、肾脏病的人啊，我建议其实你还是去看医生，医生就不会开综合感冒药给你了。医生我会去从你的症状里面，我挑你需要的成分，然后适当的剂量就可以个别化的处置。对。但我想一般民众这样子是 OK 的。但其实之前可以出国说，大家我们去日本嘛，我们很常会买那个什么EVE 啦，胃药啦，对，把它当成伴手礼再买回来给亲友用，传说很有效啊。为什么它那么有效呢？其实它里面就是有一些成分其实加的不加重，而且它加的不加重什么麻黄素跟咖啡因，其实这个剂量呢是比台湾还要重。麻黄素对，然后还有那个伊布洛芬，对，那这些其他的成分是用的不加重，那用的不加重，我们吃的就会有效嘛，那有感觉。但是其实要很小心，那像伊布洛芬的话，在肾脏衰竭、在心脏衰竭的人，还有肠胃道有出血症状的历史的人，他们用这些药其实就要很小心，它可能会加重。那我之前就碰过一个病人哦，其实在去年疫情大爆发的时候啦，40几岁，他抽烟喝酒，可能就只是个小感冒，他就咳嗽可能就不会好，他先去西药房啊，就先去自己买一些台湾出产的综合感冒药来吃，他就发现怎么好像效果没有很好，没有好怎么办呢？他就想说又不能去日本，他就上网去代购。上面访谈说吃2颗，他就觉得2颗好像效果又没有很好哦，他就增加到3颗、4颗，效果终于来了，而且精神又很好，哇，真是赞啊！果然是日本进口的。然后就开始自己加重剂量，他想精神又很好，工作又很有效率哦。本来访谈上面1天吃6颗，就他1天吃到12颗。哇，天哪！他连吃了3天之后，就发现不太对劲哦。他那天有一天就晚上，他就开始觉得心跳非常的快，他心跳快
到他自己快喘不过气来了，哦，他就赶快去急诊。那去急诊的时候，后来心电图一跟他装上去呢，就发现说他的心跳160几下。哇！哦，那160，我们正常的成年人的心率大概是60到80下，跳到160几下，它是一个急性的心房颤动。哇！心房颤动，那时候我们问他说，你到底是干了什么事情？你之前没有这些历史，怎么会有产生这个疾病？结果他把他吃的药拿给我们看。就是他吃的这些日本的药里面就是麻黄素，还有那个咖啡因，这个剂量成分很重。那而且它又是过量的使用，这2个加在一起，太亢奋了，心跳一下。我们是紧急的，我们就帮他打了抗心律不整的药，让他心率慢下来。那尤其是最近像新冠的疫情啊，就是最近爆发的人数很多嘛，那政府要规划轻症的人你不需要住院，就是你没有严重的一些慢性病，你年纪又轻的，规划你轻症在家。但是其实轻症在家要很注意啦，因为我们这一波出来是 Omicron 的病毒，那其实 Omicron 的病毒跟去年的 Alpha 不太像，去年的 Alpha 是会快热缺氧，这一波就是 Omicron 的病毒，它的症状其实就很像类流感的症状，是喉咙痛、咳嗽、流鼻水，其实真的就像一般感冒一样。但其实我们有打过，你有打到3剂疫苗以上，其实不用太害怕这些东西啦。对我们来说，可能就只是一个对。年轻人来说就只是一个小感冒，但是你一旦发生你在家里你在做隔离的时候，其实你要做的事情就是你要监测你的血氧，你监测你的血氧，那我们年轻人其实都在95以上，万一降到95以下，你觉得呼吸要变急促的话，你就要赶快就医了，因为这个很有可能还要转成中症了，但是你中间你可能会伴随一些上呼吸道的症状啦，所以说其实家里有一些综合感冒药，其实也无伤大雅，它只是让你整个的过程更缓和了，你不要那么不舒服啦，所以这个是要比较注意的地方。是。那我们如果是今天刚刚讲的是成年人，不过儿童我们的就更谨慎了。对，我们儿科医师的这种感冒药呢，其实大同小异，可种类更少了。你看我们化痰的药大概就2-3种，然后鼻涕药大部分就是抗组织胺，而且我们这个抗组织胺用的大概也跟成年人差不多，只是剂量就会减少，变成药水的一个剂型。儿童的用药第一件事情就是说，我们有一些是成年人可以用的，但是儿童不能。比如说这个鼻塞的这个麻黄素类的药物，我们原则上在6岁以下，我们能不用就不用；2岁以下基本上是不可以用。比如说上面的这个什么可待因类的止咳化痰，根本不可能出现在我们儿童这边，这是第一点，就是有些药在我们儿童是完全不会碰的。是。那第二点很有趣的就是，前一阵子很多人都会引用网络的文章，然后写信来问我说，美国儿科医学会说6岁以下的小孩不可以用感冒药，为什么我们台湾儿科医师还在开感冒药？我说这个翻译有点问题。我们是说6岁以下的不建议 routine 的使用，就是常规的使用，因为这些药说老实话，并不会让你小孩感冒比较快好，这些药也不会让你的小孩说完全不咳嗽。它只是让你症状稍微趋缓，让你晚上本来咳20下变咳个18下这样子。所以对于家长来讲，有的时候他以为这个药对他的小孩是很重要的，捏鼻子、抓脚，然后灌，然后小朋友那个被灌药好像是被虐待一样，然后在旁边哭1小时。搞不好你吃药的痛苦比你原本生病的还要更痛苦。所以对儿童来讲，我们说没有必要一定常规使用感冒药，但是不是说像网络上写说不可以用，所以谁开这个药就是没有医德，不是这个意思哈。我给大家看一个有趣的案例，所有的家长们一定都给我们的小孩吃过刚才讲这个抗组织胺，很安全，大人小孩只要剂量抓得对都没有问题，而且它中毒剂量也很范围很广，不太会中毒。可是如果用在1个月的宝宝呢，然后就看照片，发现这个宝宝肚子超大，爆炸，看起来会爆炸，对不对？对，而且感觉好硬啊。我赶快就问一下，我说发生什么事情啊？那当然，他就跟我解释，这个宝宝有一点咳嗽、流鼻涕，家里有一个哥哥姐姐传染给他啦，所以呢，他就给小儿科医师看，小儿科医师开了很正常的剂量，没有问题，正常剂量的抗组织胺，可是可能他的体质没有办法适合这样的一个剂量，这个药物对他肠胃道会有影响，所以他的喂母奶嘛，大家喂过母奶，可能每天都大个5-6次便嘛，哈，5-6次，然后吃了药，隔天变3-4次，再吃药变1-2次，吃到第4天的时候没有大便了，然后就变这样子了。从小就满肚子大便，太胀，我有点害怕，而且你宝宝现在你看食欲不佳了。我们住个月帮你照一张 X 光，我也怕有什么其他的问题。有经验的医生就会知道说，虽然胀得很厉害，但这个肚子没有破，
好，然后整个肠胃的肠气看起来是健康的，只是非常的多，表示它蠕动非常的慢，所以我就说这个没什么事，你点滴吊着，我们不要再吃药就好了。所以他在医院里面2、3天做的事情就是不吃药，就这样，其他事情就是点滴吊着等那个药代谢掉，然后隔天就开始大了2、3次便，再过隔天大了4、5次便，那后来就没有事情了。所以这个只是告诉大家，即便是很安全的药。在小婴儿，尤其像我的个性，6个月以下的小婴儿，要在我这个门诊拿到药是很困难。我基本上说，我们能不吃药就不吃药。虽然我刚刚提醒，虽然大部分的小孩吃了都没问题，但难免你的孩子体质不太一样。不是，那黄医师呢？那小孩子感冒去看你干嘛呢？这个问题问得很好。在台湾人大部分的观念，我看病就是要拿药。对。但其实上，我们必须要完全打破这个概念。今天你的孩子生病，带来看儿科医师，是由我们专业的人士告诉你目前严不严重，需不需要吃，需不需要住院，需不需要做进一步检查，还有告诉你接下来2、3天有什么危险的迹象。对。那么把这个知识传递给家长之后，其实你可以不要带药，你就回家，然后按照我们的指示去观察你的孩子精神跟活动力跟食欲。我觉得这才是儿科医师的这个价值所在。可不可以呢？放在冰箱里面当常备药，以后再吃。对，下一次再吃，因为一样的症状嘛。一般来讲，如果标准来说啦，单次的药物用完，单次就不应该再留在家里。会过期啊。对。那但是如果没有开封的话，我们就是看它的过期的那个日期，然后放在阴凉处就好，不一定要放在冰箱。那已经开封了，可是妈妈说，我家里有4个小孩，你现在每一次我都丢掉再来，丢掉再来，我觉得这样很浪费。我们私底下会跟他讲说，那至少不要沾到嘴巴或手，就是那个开口至少你们使用的时候稍微干净，不要有细菌。大概放1个月，我觉得可接受。但是药师当然就会说不要啦。那我们儿科医生比较说啊，那就1个月。但是还是有个问题啊，那什么时候该吃药呢？也许下一次它是一个严重的疾病，你吃药反而误了它也说不定。所以我觉得你可以跟医生先看完，然后医生跟你说，哎，这个是还不需要太严重的时候，你说那我家里有这个药，还没1个月，我可以给他吗？我觉得在医生的指示下，你是可以这样。可以跟医生研究了。对，我觉得这卫教很重要，因为我之前去大医院看医生的时候，他还说，哎，看完，哎，你没事，你很好，你可以走了。然后我付了400多块，然后我就很空虚，然后我就觉得我应该带付太多吗？不是，我觉得空手回家。对，我应该带伴手礼的。然后我就沮丧了2天，想说这样对吗？收了我400多块，我什么都没有拿到。可是后来转念就觉得，至少你是健康的。对，是啊。因为医师有时候很像心理医师，每一个医生都是心理医师，他不是在医你的病，他是在医你的心。我们可以发贴纸给你带回去。找你给我贴纸或气球。黄医生，我想要问说，就是像你说不要常就是随时随地就要跑去医院看嘛。那像我有时候拍摄的时候也是很忙，所以我就觉得我会懒得看医生。我只要有一点点症状，我都会备一个就是我的那个药包，常备药。对，里面有过敏的啊，然后有止痛啦。可是我有一次就是有一点不舒服，喉咙沙沙的，我就吃了那个就是一个普拿疼。从早上，因为我是从早上7点开始拍戏，我就是吃完之后，我到下午的时候还是觉得说，哎，好像它又有一点回马枪，又一点点又痛。一开始是有解痛的，后来我又吃了第2颗，吃了第2颗是在下午的时候是5点钟，又有好一点了，但是我身体又开始发热完，我一路又拍到半夜3、4点吧。然后我就有发烧，我就感觉自己就非常的烫，然后那时候就是把我最后的一场戏拍完之后，我就直接到长庚医院，就是去挂那个急诊，他就帮我量是39度，就是直接烧到39度。可是我就想说奇怪，我只是喉咙痛，那我也有吃那个就像电视广告的那种什么感冒可以吃的那种药，怎么会是这样？然后医生就跟我说，就是那个只是暂时减缓我的不舒服，不见得它可以压制我的就是感冒的症状。就是有说，哎，那你要不要塞一下什么的？然后就帮我检测说是 A 流，然后就打了一整包白色的那种透明的药，打完之后隔天就好了。呀，应该就食盐水了，不是透明的药，它就是食盐水。医生，我现在的问题就是说呢，但是
就是为什么？就是它广告也是说，就是感冒，或者是像人家说日本那种一包那种黄色那种吃下去就可以治感冒，可是为什么还是没有用？对，所以这个有2个问题可以给予一个答案。就第一个问题就是说，这世界上很多的病毒跟细菌，并不是靠那1、2包小黄色的药包，让你自己抵抗力就可以杀死它的。我们一般这些症状治疗药，只是让你症状比较舒缓，但是其实是靠你的抵抗力杀死这些病毒跟细菌的。那有一些大魔王，光靠你自己的抵抗力常常会打不赢。像你刚刚讲的 A 型流感，比如说什么 A 型链球菌，比如说我们这个 COVID-19 对于老人家而言都是一样，他靠自己抵抗力是没有办法战胜的，这是第一点哈。那第2点就是。成年人跟我们儿科不太一样，我们儿科很容易跟家长说，什么时候你会知道今天这一次的感冒生病不太妙？你看孩子的精神活动力就知道了。尤其照顾者很容易说他不对劲。可是成年人很难。我们说你精神比较不好的时候，你要小心，你有可能是比较严重疾病。你想说拍戏，我天天精神都不好啊，真的是这样。我们医生自己也是，我们医生常常自己因为平常就是精神不好、疲惫的状态，所以一个严重疾病下来，我们会拖，我自己也拖过自己啊。所以我想这是现代人很这个很需要给自己一个喘息的时间，然后让你感受一下，说我平常睡一觉，我应该精神会饱满，结果没有，这应该是一个警讯。感冒药里面都有这个伊布洛芬，在市面上比较常常看到的一些就是药局会买得到的药。其实很多日本进口的药也都会加这个药。是。那这个药其实它对于肾脏啊跟我们的肠胃道它的伤害力其实算蛮强的。那我的案例里面就是有一个33岁男性，他就是平常时他就是比较喜欢喝酒，他是一个做铁皮肤的师傅，他平常很喜欢喝酒，那他很不喜欢看医生，所以他感冒的时候他就喜欢买止痛药自己解热镇痛自己吃，然后会喝那个甘草药水。对，最喜欢甘草药水，那这个好像很有效，很有效，好奇怪哦。那好好喝，那甘草药水里面有一些鸦片类的，类鸦片类的药。他们都有吸毒的习惯。就以为是好了。它其实很像有点类似可待因，可是有点不太一样，是类鸦片的。那喝了之后，因为它会有一点麻醉的效果，是喉咙比较不会痛，然后止咳效果也很好。他就喜欢2个加起来一起喝，一起吃完再喝。那喝完之后又偷偷跑去喝酒，那这个很危险啊，因为这个非类固醇类止痛药伊布洛芬，它会破坏我们的肠胃道，它对于酸的防御力。我们的胃酸其实强酸它是盐酸呐，它可以拿来消化食物。是，可是同样道理，其实它如果滴在我们皮肤，它其实马上皮肤就会动。为什么我们肠胃道不会？因为我们肠胃道它有黏膜，对，有黏膜，它有很好保护机转，它会产生一个弱碱的东西来中和它。第2个是它的血液循环很好。那这个伊布洛芬一下去之后，就马上让这些保护力都会消失。那这样喝酒它可以更严重。对。所以这种很容易产生溃疡。吃完之后有一次他就不太舒服啊，头有点晕，然后就会大一些黑便啊。他自己也不管他，第一天、第2天不管他，第3天越大越厉害，都已经出现红色。然后后来在家里就走到半就跌倒。家里一开始以为是喝酒跌倒，喝醉了，就去看那不太对，宿醉没醒。后来看怎么整个脸非常的惨白，那就赶快把他送到医院了。血红素测出来就7点多啊，然后就赶快这个很明显贫血，赶快帮他输血。输完血，对，输完血之后我们就赶快帮他紧急做内视镜，做完之后就发现他舌质上有一个很大的溃疡，然后一个血管，然后一直喷血。所以才会黑便嘛。对，然后我们就会进去赶快做止血动作，把那个血管烧掉。治疗完之后，他后来住院，在输血完之后，后来就有康复了。我这个告诉大家说，虽然吃这些成药很方便，可是我们还是要注意它的副作用，不然或者说你没有去注意的话，可能就会造成一个比较大严重的。没错了，像在加拿大，在温哥华那时候，我们小孩子医生基本上不开药的，他说烧1个礼拜就好了。真的，小孩子烧40度啊，40度，我们的家长急死了，放在那边没人理你啊。他都是以那个严重性、危险性排的。你说我们待了几个小时，没人理你的。刚
刚出道的时候呢，就是在大陆有一个跑大陆的节目嘛，那常常去出外景。那我记得那一次呢，我是去跑零下27度的吉林。哦，那你知道零下27度，你知道？但是呢，虽然外面零下27度，可是你知道你到室内呢，它会温暖，所以是热到爆。那我们出外景，我们要热到爆，然后又出来冷到爆，热到爆，冷到爆，所以对，忽冷忽热，忽冷忽热，然后再加上当地其实日夜温差很大，所以那一趟呢就感冒了。但是那个感冒呢是非常非常严重的感冒，就是你可能很快你就发现你从流鼻涕到咳嗽到你看面对镜头要开始讲话的时候你是不自觉的就晃，然后没有办法，不想吃药，也不想去看医生，就当地人就带着你，那时候有台版，就会给我们一些当地的偏方，例如呢，带你去各个小吃店，你就可以立刻就点那个姜汁可乐给你喝，赶快暖身体，去掉那个寒气。没有用，然后晚上呢被带去吃那个当地的驴奶火锅、驴奶鸡汤哦，然后就是赶快把那个寒气逼出来，也没有用，那怎么办呢？隔天马上一大早的工作，6点要集合，结果呢台班就跟我说，我跟你说，我这边有一个神药，然后那是一盒的这个包装，然后白色包装里面打开来是就是黑黑的一颗一颗的成药，那个名字叫黑加白，他就跟我说，你就吃2颗，赶快洗完澡，赶快睡觉，好。隔天早上不是6点要集合吗？所有人打电话到房间给我，都叫不醒我，然后打1-2个小时都叫不醒我，没办法，请饭店的人来破门而入，然后破门而入看到我呢，还躺在床上。有穿衣服吗你？有。我要问清楚。他躺不动，然后这个导演他们就相当的紧张，想说就一直摇我，全部都摇不醒，然后叫我都叫不醒，我就是很恐怖哎，超级恐怖，立刻打电话给当地的台办说，你昨天到底给他吃什么药？那到底是什么药？他现在呢完全不能动，一觉不醒，然后那个电话那头就说还有呼吸吗？还有呼吸吗？然后导演就跟他说还有，看起来像睡觉的样子。然后那个台办就跟他说没事，让他睡，没事，让他睡，睡起来就好了，没事，你不要叫他，让他睡。到了中午12点，所有的剧组都停摆，我自动醒来。你知道我前一天不是头痛剧烈，然后镜头前这样子，然后咳嗽流鼻水，我完全好了，我的身体什么东西啊？对，我完全好了，一点感冒症状全部都没有。好想要哦！我真的超想，我就这超方便哦。打电话回台湾就跟朋友聊天，就跟他说，哎，你觉得我回来要不要帮你们带一些这个黑加白？我觉得非常的棒。电话那一头的朋友呢，他也是常常去大陆对岸工作的朋友，就跟我说，你不要闹了，那个药非常的强，非常可怕，它会伤你的脑，伤你的肾，伤你的身。你现在呢，不要想你现在好了，对不对？不要再吃了，你赶快去喝大量的水，把它冲干掉，就排出去，千万不要买回来送我们。其实他病怎么好？睡觉，对，休息，所以跟那个药没关系。他是给你安眠药。所以伤脑。没有，其实我们讲一下那个抗组织胺哦。大家看一下抗组织胺，其实就是所谓流鼻水过敏的时候常会给的药。那其实抗组织胺分成2个类型哦，一个比较旧型的话，它其实是嗜睡的副作用比较明显。那新型的话，它其实嗜睡副作用很少，那也适合白天使用。可是那你说，那这样大家当然都要吃第2型的啊，就是新型的嘛，不要嗜睡。可是为什么还是有很多医生或者是你去药局买得到嗜睡？很简单呐，你其实需要睡眠啊。而且说真的，旧型的我们讲第一代抗组织胺，它的这个流鼻水、止鼻水的效果其实比较好。那所以病人会觉得比较有效，可是它有个问题，就是说，因为它会嗜睡，然后有些时候还会造成口干，然后甚至你会造成排尿不顺等等的问题。尤其是有一些老年人，他可能会因为吃了这一类的药而造成一些意外。像我就有一个病人，他大概65岁，那他其实本身就有在吃一些肌肉松弛剂啊、安眠药，因为他本身有睡眠的问题嘛。那结果他吃了感冒药，结果没想到它里面有这个抗组织胺，然后就让他本来在吃的这些安眠药的效果啊全部加成以后，他半夜起来上厕所，你知道老人家都要半夜起来上厕所，他半夜起来上厕所不小心就这样昏昏沉沉就跌倒了，所以这一点其实也要提醒民众注意，就是说如果你本身是有在吃这些安眠药物或者是所谓的肌肉松弛剂、助眠药。
那么你可能再加上吃抗组织胺的时候，可能要跟医生讨论或药师讨论，以免药物过量造成你半夜起来的时候真的会危险。这不止一个个案了，对。那再加上就是我刚刚还要讲一下，就是甘草糖浆。刚刚听大家一直在讲哦，很兴奋。对，甘草糖浆。前一阵子因为好不容易大家可以陆续有一些人出国嘛，那我有一个老病人他要出国，他就跑来开药，然后我就说，哎，那你最近这个感冒啊，那如果感冒的话，我开一个感冒糖浆给你，这样，因为我看他之前很爱买感冒糖浆，然后他就说，罗医师，等一下。你这次不要再开给我，因为他在美国被抓。刚刚陈医师有提到说，这个药物的成分在很多国家是被禁止。哦，是哦。那因为它其实放在行李箱，那可能带个5、6罐出去以后呢，那上面坦白讲，那罐子上面明明白白就写着这个是鸦片酊。那简直是不打自招嘛，所以他就这样被请去小房间会谈。是，对。那出国，尤其到欧美这些国家。其实他们检查行李，万一检查到你可能自备的感冒药什么的，有些药物像你就觉得就是感冒药啊，没有什么，但是它因为成分就是不合法的，所以要小心的。但你将来你再入境这个国家，可能就变黑名单了。对，你每次进去都要被请去喝咖啡。对，你有过敏对不对？对，我的鼻子是几乎1年4季没有一天是通的，所以我常常我的自备药就是有很多那个鼻塞过敏药，然后有那种短效型，就是非常有效，一吃立即见效的，然后一种是长效型，然后一种是保养型，所以我晚上睡觉的时候我就会吃那个鼻子过敏，因为晚上睡觉是鼻塞完全不通，你觉得不好睡，所以你就只好吃那个鼻子过敏的药，因为它都有抗组织胺。真的很好睡哎，就当安眠药吃了。好好睡啊！我后来发现我明明没有那么严重，但我照常吃，因为就是为了想睡觉，就觉得哇，抗组织胺好棒的发明。那你就去买安眠药吃就好了啊。我就觉得安眠药伤身体呀。组织胺也伤身体啊，因为它那可以顺便治鼻子。对，我觉得那个迷思就是吃安眠药不好，但吃抗组织胺是一个附带的一个加成效果，觉得好像是可以，所以我就算没有那么严重，我一样会吃那个过敏药。但我有一次真的是很严重，所以我吃了那个短效型，发现没有什么用，我又吃了长效型，还是没有用，我就3包一起吃，而且是人家不是说药跟药中间要隔大概2到4个小时，我没有，我就是这样子晚上那样混在一起吃，然后吃完之后我就睡了，睡了之后我隔天真的是被挖醒啊，说你今天要工作，你怎么还在睡？我就说我今天要工作，然后我就去工作，我那天是拍照。我就拍完回去，我是到隔天看那些照片，说我什么时候去拍照了？你都不记得？会失忆，太恐怖了吧？会断片，你会有印象说我好像有出门，但我摆了什么动作，我做了什么事情没有印象。哇，这样很危险，好危险哦！但我就是会有点依赖。哪个男人把你带走你都不知道？应该还是会有感觉吧。一个过敏性鼻炎，如果过了这么久还没治好，表示医生讲的话你没有仔细听。你看隔壁那位都已经治好了，其实你那个鼻喷剂啊，不应该是有塞才喷。鼻喷剂有2种啦，有一种是救急的，一种是保养的。那通常大家只记得救急的，但保养都忘记。因为保养喷了没有效。保养要喷3个月。如果以这个装饰品，我有喷，是不是？大家鼻子都那么漂亮，它是有功能的，不要把它当装饰品用，完全不能呼吸。喷3个月就通了，但是这过程当中，你的药量吃的药量就会慢慢可以减少，你就会显著的感觉到我不再需要靠依赖这个药物才能睡觉。那当然，刚才讲那个，你刚刚描述到吃了3份药，然后呼呼大睡，这个没有一位医生会，就大家都在摇头了哈。所以我想这也没什么好解释了，是不是？这个希望你的主治医师能够继续这个救你，然后。好，我们接下来要看的常见的肠胃药，你也吃过吗？有综合胃酸的、减少啊、抑制胃酸的、保护胃黏膜的。我是一辈子没有吃过这些了。怎么可能？肠胃这么好？因为我没有胃酸啊，对不对？胃胀气没有。胃痛没有。啊？你怎么那么健康？身体都没有，都没有。你这么爱吃腹泻偶尔会有啊。对，吃坏肚子啊，偶尔腹泻，这些我都没有这个问题啊。你没有便秘？没有。我想那个肠胃道疾病但是仅次于呼吸道第2常见，在台湾统计里面第2常见的疾病啊。
大家除了会自己去买感冒药以外，大概也会常常去买一些肠胃道的药嘛。那肠胃道有几个嘛？就第一个，他讲的说，第一个是综合胃酸的，其实它就是一些镁离子或铝离子。所以如果你吃到是镁离子，可能就会比较容易腹泻；如果是铝离子，它就会容易便秘。那通常它会做成，有时候会做成定剂啊，有些时候做成散剂，然后胃散啊，有一些它就是做成胃乳。一般的胃乳，以前过去的胃乳是有铝离子跟镁离子2个混合在一起。大部分都是这样。我们第二类的话就是减少胃酸的分泌嘛。那因为现在胃食道逆流的人很多，所以胃酸分泌太多的人实在很多，所以大家都会去买那些抑制胃酸分泌的药。现在比较有效的就是2个，一个是抗组织胺类的药物，第2个就是我们的质子帮补抑制剂。那这2类药的话，它会让我们的胃酸变得比较少，因为酸变得比较少，它钙离子吸收就会变得比较差。所以如果使用时间太长的话，就有可能会产生骨质疏松的问题。哇！那质子帮补抑制剂呢？使用如果说你要使用好几年的话，一定要跟医生讨论过啦。对，这个因为它除了骨质疏，它就可能会有骨质疏松。如果你用几个月，那不会怎么样。可是用可能1、2年以上，这不行哦，这一定要跟医生讨论。第一个会有骨质疏松问题，第2个有可能会有胃癌的问题。哎呦，严重啊！对。那第3个是在我们的黏膜、我们的胃黏膜上形成一个保护啦。比较常见是海藻胶类的药物，它就是会让我们在我们的胃黏膜啊、食道黏膜产生一个保护膜，类似保护膜。那它有个缺点是少部分人他就会便秘或胀气的问题。但是其实我们家从小到大都会常备一个药，就是强胃散。所以我不知道这个强胃散是属于哪一种。强胃散大部分都是第一个综合胃酸用的，大部分都第一个。但我真的觉得它超级有用，就是小时候比如说你都会吃饭吃很快，然后就很容易胀起来，就会赶快呢就吃个2条、3条，对，2条，然后就真的就是马上就缓解。所以从小到大我真的就是不能没有它，我们全家都爱它，然后连我妈全家都爱它，真的连我妈呢，因为我妈就是很爱吃那种吃到饱的饭店吃到饱，你知道呢，她把饭店吃到饱吃到很胀，我们一定有 tempo 有顺序，吃到肚子大成这样子，然后躺在那个饭店的椅子上，我们才肯收手。然后这个时候我妈就会很胀嘛，默默从她包包里拿起强胃散，先吞2次。她没有胃痛哦，因为她就是要先预防，帮助消化。对，所以她把那个胃散呢当成就保养品在使用。然后直到呢某一天呢，我们看新闻的时候看到，就是之前不是强胃散出了状况吗？那个粉，因为它成分太多了，所以这个要使用上，我觉得也是要特别的小心。那我过去就有一个患者，他就60几岁的老先生，那他就是本身有高血压、有糖尿病，他很多慢性病，他每次常常会肚子不舒服，可是他很不喜欢做检查。他抽血，人家照理说糖尿病都要3个月抽一次，他就是要6个月啊、1年抽一次这样子。那也不喜欢做检查，医生跟他讲说，你常常肚子痛，应该要做个胃镜，因为50岁以上就癌症的好发年纪就到，都没有做过胃镜也很奇怪。那他就说不要，然后就叫他医生就是开慢性病药，开一些胃药给他吃。那可是有时候慢性病药一开就3个月啊，他没有药的时间，他就自己会去药局买药。有一阵子他就会大便，他太太就说他大便好像有点问题啊，因为那个马桶上会粘一些东西比较黑啊。后来就帮他验那个血，发现他血红素其实有比较低，就说这不对哦，你这个血红素掉到8到9、8点多哦，这个有问题啊，这一定有在出血，这个一定要做检查。可是他就是不要，他还是一样就是偶尔吃一下药休息，偶尔好有就不舒服。我后来有一次啊，他就肚子很痛，吃完药之后肚子很痛，然后就来到急诊，因为那时候很痛，痛到都全身都冒冷汗。去急诊之后一摸就肚子就很硬啊，就 X 光一照就发现怎么有空气在不应该出现的地方？那后来他是12指肠溃疡，然后产生一个破洞，后来就到开刀房开刀就出来。哇！所以如果我们要吃这些综合型的胃药的话，其实有时候它是需要做个检查，因为这如果做检查的话，以现在医疗科技，我们要使用比较好药物，这溃疡要破掉，它其实不会那么常发生。大部分人的肠胃问题其实是习惯造成的，所以如果你一直吃肠胃药，而是掩盖掉你的症状，没有真正去改善的话，很危险。那因为在体检，我们同时不只看到肠胃的问题，我们还会看到一些就是他的体检的其他变化。那像我就有一个个案，就是同时有刚刚讲的，我们胃药造成的骨质疏松，然后一看他的胃镜就看到说，哇，你的胃怎么胃黏膜整个变灰白色？我们正常情况下是粉红色，然后有凹凸的，它已经是快要变成平坦一片，然后没有什么颜色。后来我就说你这是萎缩性胃炎，那怎么会搞成这样？
病人其实只有偶尔胃不舒服，但是他就觉得说我不能让胃不舒服，所以他就每天去买胃药来吃。那长期下来就变成说他的胃其实没有被好好保养。然后造成胃酸也一直很低，然后骨质开始疏松。可是他明明年轻，这么年轻，可是他的胃就已经慢慢的就被破坏掉了，被他不好的习惯破坏掉。那因为萎缩性胃炎大概会有1%到3%的比率会变成胃癌。那所以其实这个个案未来我们就是要劝他很规律的要做一些追踪筛检。其实啊，凡药3分毒啦，我们不常讲吗？对不对？能不吃药，或者你真的不舒服，常常不舒服，就该去检查，就这么简单啦，是不是？啊！但我真的好爱吃药，怎么办？我觉得这个是遗传哎，就是爱吃药这个，因为是从我妈的习惯就开始，因为我妈也是常常会自己哪里痛、头痛、中南部的都爱吃药了。对，跟你讲，他们就是久病成良医，他们就觉得自己可以，所以他常常会去药局自己跟药师说，你帮我开什么什么什么药这样子。所以我们有一个药柜里面常常有很多常备药。然后我小时候只要不舒服，我妈就会拿她的药给我吃，所以就变成是我现在习惯，我不舒服我就先去看那个药柜有什么药。然后因为我姐姐本身就是护理师，我们这个行为常常被她骂，就说你们不要再乱吃药，自己乱开药，而且那些药有可能一放就放了好几个月，甚至有些过几年的那一种。因为我也很常就是拉肚子，肚子不舒服，然后我们有一个药不是很厉害，就叫臭油丸钠。我知道，真的很厉害，好臭哦。然后我一吃就觉得好有效，所以我那时候就是常常会随身携带。但因为出国，我只要打开那个行李箱，满屋子都是臭油丸钠，3天到我离开那个房间都还是臭油丸钠的味道，所以真的太臭。我最后就是把它放在家里吃，我就没有带出去。但是我有一次真的很严重，是我一直拉肚子，然后最后是拉到就是像尿尿的那种，就是水状的，真的很严重。我就去翻开那个柜子，在那边找止泻药，然后上面就写说1天可能最多1、2颗这样子，然后可以早晚使用。我说好，我就先吞了1颗，就真的有效，瞬间止住，不再拉了。然后我就想说很有效，那我为了防止明天不要拉，那我晚上再吃1颗，所以我晚上又吃了1颗，就隔天真的没有拉嘞，我就觉得太厉害了。早上我又再吃了1颗，我就觉得真的太，因为我就是为了因为要工作啊，要工作防止他拉肚子，因为有时候你去拍戏没有地方上厕所了，结果就不太对劲哦，那一整天都没有大便，隔天也没有大便，我连续7天没有大便，天哪！最后是我肚子痛到不行，我蹲在路边这样子抓着那个东西说，我肚子好痛，我要去急诊。我以为我盲肠炎，结果那医生就说你就是满肚子大便，一肚子大便，一肚子大便，所以最后就是塞那个药。你知道，就身为一个女艺人，就躺在那边，就给他那边塞药，然后最后跑厕所，那个画面真的很尴尬。所以我发誓，我再也不吃那个止泻药了。或者是可以吃，但不要像我吃的这么过量。对啦，不是不能吃了，因为止泻还是药，不然很不舒服啊。对啊，但吃太多过量啊。它效果真的很好。对啊，一赌7天啊。我觉得大家对于肠胃道真的要有一个好的想象我们都知道我们肠胃道是很复杂的系统，那可是我们又没法控制它是自律神经控制，自律嘛，所以它自己会动。你身体这个工厂，当它有一个环节出了问题，你不是只是治标，你要去想它背后到底发生什么事情，而这个医生可以帮忙你去做厘清。然后我们如果只是去药局头痛医头，脚痛医脚，就会发生刚才员工罢工这种事情所在那我们儿科，因为刚刚今天一直讲胀气，但我们今天上面的药其实跟胀气都没有关系，这是讲胃炎胃溃疡、神经溃疡的药，没有讲到胃胀气。对，但是我们今天很多人那是副作用，是副作用。对，右边是副作用。所以刚刚讲到很多胀气的问题，其实我们儿科很容易也会这个被开，就是我们会被家长要求说开一些消胀气的药。但是在10年前就现在这10年，尤其是这个台北比较少，但10年前我们儿科医师常会碰到。家长不知道是药局买的，或是可能是成人科的医生开给他的，说要消胀气，但其实它是一个促进胃排空止吐的药。那个东西其实在儿童是不能用的，但是因为大人常常用，那小朋友吃了这些止吐药或者是消胀气药，发生什么事？有一些有很奇怪的副作用，我们叫椎体外症候群。然后他说我的孩子中邪了他眼睛就是会这样。哎呦！然后你把他叫回来，说：“哎，窒息！”然后
然后你一旦不跟他讲话，一下又闪神了啊，是啊。然后后来我就看到那个孩子脸歪歪的，眼泪就流下来，不知道他为什么会这样，真的，然后大家都吓得半死。对。那个时候我们在急诊，只要看到这个就知道这是我大显威风的时候。我说你是不是昨天有吃别的药哦？然后他们就说对，然后拿出来，然后我们就跟他讲说这个打一个解药就好了，它其实是一个止吐药的少数的一个副作用。而且后来啊，我发现啊，这些孩子来急诊之前都一定会去过另外一个地方，你不知道哪里吗？猫庙收金，没错。所以收金师傅其实搞不好都已经会诊断了，但他那笔钱还是得收。对，先收完金，拿完钱之后说你现在去那个医院看医生。那后来大家已经了解这个止吐药儿童不要用了哈，所以反复几次教育之后，现在就比较少了。我是就是有一次在朋友家，因为他的小朋友就是吃坏肚子嘛，然后所以他就拿那个益生菌给他吃，然后他就跟我分享说，我跟你说，以后你要是肚子不舒服哦，你就是2包给他吹了体，他就好了，他10分钟。对，所以后来我就自己有买在家，有一次我就吃坏肚子，觉得肚子会痛，我就真的就是试吃1包看看，然后10分钟过后，它真的就好了。我每一次都会就是益生菌这件事情，就是养成了我的习惯。真的。然后我有一阵子也是，因为我就常常狼吞虎咽，有时候就是工作很忙，可能不然就是不吃，不然就是吃很多，那不然就是没有吃的时候我就喝咖啡。但是有一次就真的很不舒服，有点那种火烧心的感觉，我才去买了胃药去吃，然后就在控制自己吃东西的速度慢一点，然后咬久一点才好的。哎，我真的很有感的，因为其实我也是这样。之前我是胃乳啊吃很多的，我开始吃益生菌，痛的时候我也是2包，后来就好了，比较有用，你懂吗？因为我的胃乳的次数减少超级多，几乎都没有来吃。对，我觉得这个还是要澄清一下。现在这个社会有一个氛围，就是益生菌治百病这种感觉啊。对。那当然，所有的动物实验当中哈，益生菌真的有各式各样不同的这个效果。但是我想强调一点，就是这些都是动物实验，那真正用在人身上是不是有这么显著的效果？说老实话，目前很多是没有定论的。不过，如果你今天吃的益生菌就单纯的益生菌，就是里面没有加一些乱七八糟的东西，那个菌也很安全，也没什么问题。最多是没效，害处我想不太出来，大概不会有什么太大的害处。有啦，就很贵这样子。对，山河吧。是。所以我想，如果今天你们经济不是那么的这个好的话，如果今天你想试试看这个益生菌，来源很 OK， 你吃吃看。但是如果没有效，不要再硬吃下去。有些人就会说吃没效，他说那个要吃2个月才有效，2个月没效，说有人体脂要吃2年的。我想说你这样2年下去，如果还没效，是不是要变20年呢？所以就是大家就适可而止。你如果觉得这个东西对你很有帮助，然后很舒服，成分也安全的话，那就吃吧，我们也不会阻止你的。那50几岁很健康的上班族啦，那就平常偶尔爱喝点小酒而已啦。后来有一阵子，他就开始觉得他肚子会胀气、不舒服哦，有时候又会有一点那种会球心的尴尬。然后他的朋友介绍说：“来，我们来吃益生菌。那要吃益生菌，还是要吃日本最好的，就是2个老人家拍屁股那个广告的。他就先吃了那个，就吃了，好像真的胀气不加消了哦，赞，继续吃。就大概吃了1个月之后呢，怎么那个胀气又来了，而且那个恶心的感觉又更重了。”好，这时候又看那个电视的广告就是有一个美女在做腹肌挺身，做到一半，又会休息，又再买来吃了，真的吃了那个再配看那个广告图好像真的会休息又改善了，又吃了1个月之后，状况又来了，状况发现好像不太对他就自己上网去搜寻，这个应该是比较严重的胃食道逆流。那严重胃食道逆流呢，之前看电视医生有讲过，好像质子帮浦阻断剂比较厉害哦。那现在质子帮浦阻断剂的广告，现在电视上也看得到了。他就自己去西药房买，再买回来吃。一吃下去一颗，症状全部消除，赞这个药真的是很好。然后又在断断续续又在服用的1-2个月左右，就发现怎么症状又开始又出现了，而且呢，他开始越来越吃不下东西了，脸色越来越蜡黄。后来他朋友就看他那个脸色真的不对劲就说奇怪，怎么瘦了5公斤了？然后那时候他才来医院，这些症状就描述给我们听之后，其实。看他一看，后来我们就看他眼睛嘛，一看其实他整个狗膜都是黄色的，这个一定是肠胃道出问题了。对，其实后来超音波帮他一看，就看到其实他的胰脏的胰头就长了一个肿瘤。然后再用断层扫描再去确认真的是胰头那个肿瘤。然后他胰头那个肿瘤其实很大，他那个肿瘤其实已经有去推到胃，所以其实他会有一点，为什么他会胃酸逆流，肚子会胀。然后同时
又一个叫不幸中的大幸，就是他算运气好的地方是那个东西还没转移，但是他很快就去压迫到胆管了，压迫到胆管，所以他就黄疸的症状就出现。对，但是其实除了这些之外，他没其他症状哦。对，那后来就发现就确认了之后，我们马上就找外科来帮他开刀。那他开了一个大手术，整个胰头切掉，胆管、胰管那边切掉，整个重建。对，其实切得很干净的。所以这个病人后来他是活下来，经过这个大手术，开了10几个钟头，后来整个命是保住了啦。哇！所以其实还是要跟大家讲，就是我们市面上很多这种胃药、益生菌，其实这一些都 OK 啦。但是其实你吃的你症状没有改善的时候，还是不要自己当医生。对，市面什么强胃散的那一些什么散的，但你这些其实症状都没有改善，你还是到医院，我们帮你安排检查一下，才比较能够对症下药。胃检查很重要。讲得非常好哈，任何的症状，如果你吃的稍微有改善，然后后续没有再有任何问题的话，或许就已经没什么问题了。对，但是陆陆续续的还是会出现症状，甚至越来越严重，还是要告诉大家，一定要找医生对症下药，好好作为检查。好，大家平安健康。好，谢谢大家，谢谢。别忘了订阅我们 YouTube 频道，并按下小铃铛，收看我们最新的影片。想要看更多精彩内容，快点选旁边的影片哦。